家人们，一到了这个夏天练地摊的时候哈，开始撸串了，各种小烧烤。出现一个争议，咱河的呢现在发展也比较迅速，外边的这个产品来的也比较多哈，叫烧鸟。这个烧鸟呢非常稀罕。平常我们吃羊串、牛肉串，练个地摊，看他俩有个什么对比，很多人反映它贵。今天看看到底有多贵。找了一个万达旁边长江路哈无名串烧，专门做烧鸟的地方，别的菜没有，只有烧鸟。其实烧鸟的种类哈比烧烤要多一点，串呢相对来大一点。老板，这应该是夫妻小店，这是啊，也不是雇服务员，我看没装修，没环境，但是有一个小氛围哈。哎，点几个串儿，俺烤一下子，看多大会能上？有菜吗？有菜啊？啥菜啊？这个你不能看，你不能摸。我不摸，老板脾气有点下包。这个你捞汁了，包括这个你调的这些东西，我选几个应该上一下的。扫码就好，扫码。老板这下包的是吧？我跟你说，老板，不是网红，我60多万粉丝了。劝我。串这里头肉哈，串怪多，有鸡肉，有猪肉是吧？有牛肉，还有鱼肉、蔬菜，还有肠。这个总体来看哈，它这个串要比正常的烧烤传统的要大很多，基本上一串能串个4、5串、5、6串没问题。饭量大的呢，基本上这种大串5、6串、7、8串应该都该顶饱了。小菜没上，马上开始上。你像它这个和牛的这个彩椒串哈。必须得搭配它这个中间的辣椒吃，一口肉一口辣椒，口感更丰富，还有一种爆汁的感觉。食材很关键，烧鸟不能有那种丝和筋膜，烤呢考验老师的这个功夫，不能烤老了，不能柴。要说这个鸡肉呢，我还是比较喜欢吃的，烧鸟，鸟就是鸡，是属于甜咸外酥里嫩那个口感，非常劲道。杭椒油边，这道菜呢就是属于那种比较过瘾了哈。一层杭椒，一层油边，外边酥的，里面是爆汁的，加上杭椒，层次感非常强。冰洋梅解腻。冰洋梅一点也不腻。哇，炎炎夏日吃上它是非常通透。张一口，请叫我调酒师。这个饮料也是赠了哈，属于那个套餐里面的，什么感觉？啊，这酸爽，太搭配烧鸟了。老板的搭配，你看有的老板你别看虾包，但是搭配的很好啊。这个蔬菜叫明太子西葫芦，西葫芦一定要抽着吃，那种爆汁感觉非常好。加上这个明太子的这个酱是属于那种甜口的。香菇虾滑，卤菜有个香菇酿肉哈，它非常香，这个价值非常高。看见汁水吗？横截面，松板肉属于猪脖颈那种比较嫩的肉哈。不知道你听见吗？外边有一种脆的感觉，里面还能非常嫩，外边是大大的黑胡椒，很过瘾。多春鱼说是烧鸟吧，其實傳統燒烤裡面也有，它可能烤制的方式和材料不一樣，搁這個裡頭滿滿都是籽。建議點一下多春魚，可比那個烤那個麻布魚好吃得多。話再回到前面哈，總體來說，和傳統燒烤比，你感覺這個燒鳥的價格是偏高啊，還是合適啊？我感覺哈，從大小、從分量來說，還是可以的。小菜、串，包括飲料，想吃你的來。吃飽嗎？吃飽了，關鍵是吃不完。老闆打包。他不理我，我就老往下包點，剩下都沒問題啊。